欢迎莅临台北市立内湖高中第33届毕业典礼，典礼将在8点整正式开始。在典礼开始前，让我们透过这部街访影片更了解内中人的生活吧。残酷二选一，请选出能接受的事。 A. 考音听时飞机飞过去。 B. 考音听时紫阳公园的小孩在玩。 小孩在玩。我比较难接受，应该是小孩在玩。好，大会报告，飞机飞过去，非常感谢莅临内湖高中的贵宾，以及各位家长，以及各位毕业生。那烦请各位毕业生，请尽速就座。有受奖的同学，请别好胸花，到我们的国际会议厅以及英文中心等待受奖。上游泳课 ，B 大热天跑800、1600。在五楼看台的贵宾。家长也请注意，我们的因为在靠近我们的舞台边会有灯光的一个设置，也烦请注意你们的脚下有电线，不要去绊倒了。整个会场的后方会有设置我们的护理师，那如果你现场有任何的不舒服，也烦请各位的毕业生就尽速到我们的后方寻求协助。整个会场没有开放女厕的空间，所以请各位毕业生尽速到校园内的厕所。那后方的部分有开放男厕以及饮水机，那请各位也尽速在我们的典礼开始之前将你的水装好，那我们在典礼开始之后不再做跟移动。A. 线上上讨厌的课 ，B. 实体上喜欢的课。A. 但是线上课啊。对。B 吧，喜欢这个。没关系。嗯。B. A. 臭臭花开花时的味道。B. 教室厨余3天没倒的味道。A. 其实我不知道臭臭花什么味道，但我选它。臭臭花是没有办法，教室厨。好，教室厨。教室厨不一定好味道，反正臭臭花是超臭的。A 没有惩罚。B 没有水球。没有水球。可以接受没有水球。可以啊。我选没有惩罚。没有惩罚，反正我没罚，就没有惩罚。哎、欸，好过分哦！我都没有啊。A 蓝色运动服 ，B 粉红运动服。都穿便服啊？有差吗？对不起。蓝色。我粉红。B。来老师，第一个是谢谢他2年来的教导，然后谢谢他这么辛苦的陪伴我们2年。好，然后对唯一老师，我觉得公民很重要，然后他也在这个重要科目教得很好，非常喜欢他。没错，最喜欢唯一。想对因为跟Jenny说，谢谢你们3年来的教导，爱你，我爱你哦，弟弟我们爱你。全校老师吧。因为我也不知道可以感谢哪一个老师，就是蛮多老师都是在我们学校。好，大会最后广播，请各位毕业生请尽速就座，请尽速就座。我们会后会有时间再让各位。对，我觉得
到齐的时候再拍照。来，请各位毕业生尽速就座。有受奖的同学，请到国际会议厅以及艺文中心集合。他脸都很臭，但是他私下还是蛮有趣的，然后人还是很好，而且他还送我这个恐龙哦，是不是很可爱啊？谢谢。祝全高三生毕业快乐！好的，大家毕业快乐，耶、yeah！欢迎莅临台北市立内湖高中第33届毕业典礼，典礼将在8:00正式开始。在典礼开始前，让我们透过这部街访影片更了解。来，全场毕业生请注意，我们典礼即将开始，请各位尽速就座。二选一，请选出能接受的事。要叫他们赶紧来。对。好，各位第33届内中高三毕业的精英同学们，早安。还没有睡醒哦。我去后面了。好，请大家服装整齐，安静就坐。我们导师即将要进入会场了哈。今天是你们在内中的最后一天，最后一里路了，请大家表现良好，好，请大家安静。你们等一下还会有很多交流的机会。后面的毕业生已经晚来了，请你们赶快就坐。今天来热情的参与内中这一届的毕业典礼，那我们典礼等一下就会即将开始，谢谢大家的配合。
精神支柱的人。你是我的精神支柱啊，龙哥。校长，你可是又不见了，我觉得很紧张。让我们以最热情的掌声欢迎高三导师们进场，欢迎301魏光亮老师、302吴玉轩老师、303李阳老师、304陈文静老师、305陈善寿老师、306陈年谋老师、307陈宏伦老师、308詹全义老师、309陈大伟老师、310陈怡文老师、311翁玉华老师、312杨银伟老师、313张文宏老师、314张义鹏老师、315蔡信如老师、316郑慧涵老师、317蔡尔安老师、318陈怡倩老师、319许维芳老师、320吴正玉老师，请掌声欢迎。再一次给我们辛苦的毕业班导师最热烈的掌声和欢呼。各位导师请入座。
今年的毕业季以 Mori 追逐定格于相纸上的时光为主轴。 Mori 的语义为渴望留住一个转瞬即逝的体验，希望33届的毕业生们不只保留了在内中3年来的回忆，也能将今天毕业典礼的感动瞬间留存于心底，带着这些画面迈向崭新的人生篇章。首先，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欢迎手语社为我们带来一段开场表演。For your whole life, right? Die with me, die with me, die with me. Don't you want your money coming on time? Die with me, die with me, die with me. I just got a whip and it's all mine. All I had to do was die. Sleeping on the couch, cover your spine. Think about it, you could. Yeah. Life. Life is the only thing we need. They need me to go, but I don't wanna leave. Rest in peace, little kid.Fuck a pigeonhole, I'm a night out, it's a different mode. I'ma have to make a pen of six on a pinky toe. Heard you with a shooting guard, just let a nigga know. I would have you courtside, not the middle row. All good love in a minute though. I can't stress about no bitch cause I'm a timid soul. Plus I'm cooking up ambition on the kitchen stove. Pot start to bubble, see the suds, that shit good to go. Hoes say I'm suave, but I can't get me cold. Hoes think you John Wayne.All them yellow stones, love the way they hang, babe. Fuck the silicone, everybody fake now. You can crack the code. You don't like the way I talk to say something. In my face, nigga. Fuck your cutie feet. Bullshit, bitch, I'm outside of some movie.Addicted to blue cheese, I gotta speak to the sleeper like Bruce Lee. Bitch, I'm by my chicken like it's a two-piece. You can have your bitch back to your groupie. She just swallowed all my kids in a two-seat. Swagged out, familiar, we bringing them gas out. I still got some racks stuffed in the trap house. Off the 42, I'm blowing her back out. I'm back in the bullshit, swim back with a full clip. They say I'm with a roof clip. And my shooters, they shooting. I won't say 'cause they roof Chris. I get the breeze, then it's adios. If I'm with your trees, then she give it though. When I see police, then we gang low. That's another piece, that's another zone.Ice in the VVs, now she down to get treachy. I got all this water on me like Fiji. Bitch, I'm posted up with hats and the sleazies. Smoking the Zaza, it goes straight to the Mata. Then I'm up in the chopper, I'm hitting the cha-cha. Open his lata, then he gets in my chata. Smoking the Zaza, it goes straight to the Mata. Then I'm up in the chopper, I'm hitting the cha-cha. Then I'm open his lata, then he gets in my chata. Whooped it, bitch, I'm outside, it's a movie、Blue cheese.I swear I'm addicted to blue cheese. I gotta speak to the sleeper like Bruce Lee. Bitch, I'm by my chicken like it's a two-piece. You can have your bitch back to your groupie. She just swallowed all my kids in a two-seat. Swagged out, familiar, we bringing them gas out. I still got some racks stuffed in the trap house. Off the 42, I'm blowing her back out. I'm back in the bullshit, swim back with a full clip. They say I'm with a roof clip. And my shooters, they shooting. I won't say 'cause they roof Chris.再次以热烈掌声谢谢手语社带来精彩的表演。台北市立，你们毕业了，学习适性发展，
我也要感谢所有的毕业生，因为你们的努力，让代表着内中又培育了一批优秀的人才，即将在各个大学甚至社会各个角落发光发热。高三的同学们，你们也是最独特的一届毕业生，因为你们入学没有多久就遇到了全球疫情的肆虐。还记不记得你们高一下学期，你们就经历了台湾有史以来最长的线上学习。你们成就了台湾线上教学的历史，也挽救了台湾电脑业的萧条，卖了好多笔电，而且你们也创造了台北市库克云的奇迹，让库克云获得了很多的世界大奖。你们也是最幸运的一届，虽然疫情肆虐，你们的教育旅行如期举办，没有延期，对不对？虽然校长这一次没有跟着你们，但是我都知道哦。好，你们的学测也没有受到疫情的影响，非常顺利，而且各位考得很好，很棒。而且你们也有个实体的毕业典礼，校长还要说，你们这一届是内中有史以来最多家长关心、最多家长参与的一届，因为你们是宝贝，是不是？给你们自己以及到场的家长一个掌声鼓励，好不好？一件事情，刚才校长举例有正反两种想法。校长是要告诉各位，世界上许多的事情没有绝对的好坏，都是喜乐相伴，祸福相依。未来你们离开了内中，在人生的旅途上会遇到许许多多的不如意，许许多多的困难，这时候你们的心就很重要了。你要用何种心去面对你们所遭遇的处境？校长要你们学会跟自己说话，引领自己走向正向，走向光明，走向希望，才是你们人生最重要的方向跟道路。今天啊，也是一个令人感伤的日子，因为你们的毕业代表着你们将离开这个内中绿意盎然又鸟语花香的园地，也代表着我们在座的老师家长们又老了一岁，也代表着校长的头发不是稀疏，而是更加的光亮啊！还记不记得你们三年前穿着国中制服在这边套凉制服，随着学长懵懵懂懂的跟着学长姐一起认识内中校园？回想一下，你们高一参加校歌比赛，踏着整齐的步伐，变换不同的队形，有没有回忆起高二教育旅行？
在车上跟班上同学一起欢唱，白天在古城大街小巷里穿梭，晚上换个场域，在每个房间里面穿梭着。今天，刚才校长所讲的林林总总，都将成为你们青春最美丽的回忆。每一个活动都因为你的努力付出与参与，让内中大放异彩，让师长们知道你们很有活力，很有创意。因为有你，内中不断地改写历史，感恩有你，让我们在内中温馨的校园一同学习，一同成长。最后，校长祝福各位展翅高飞，鹏程万里。谢谢。谢谢校长给毕业生的旗面。校长接下来要介绍一下贵宾。那个今天有好多台北市有好多学校都是毕业典礼，能够邀请到贵宾，真的非常非常不容易。首先，校长先介绍第一位，我们看着内中一直成长，是我们内中的精神领袖，今年93岁的我们第一任林辉林校长。林校长好。林校长一直最照顾内中，心心念念就是内中，孩子们非常非常的幸运。第二位我要介绍，各位的以前的校长，我们三民国中庄国璋庄校长。校长好。好，校长也要介绍我们代表教育局，今天啊其实市长非常忙碌，行程非常满，但是市长派了我们教育局的张督学来到现场为各位鼓励。督学好。在内中成长的过程中，有非常多的会长在支持各位。校长首先介绍两位荣誉会长，曾经在我们内中两任，我们刘其昌刘会长。会长好。好，我们前任的董小平董会长。会长好。校长还要介绍一位校长的好朋友，一直支持校长的，我们前国中联宋全娟总会长。会长好。这边也要跟各位同学讲，全娟总会长虽然跟内中的渊源比较少，但是当内中要盖 A5 自习教室的时候，他慷慨解囊捐了10万块，我们给全娟会长再声鼓励好不好。今天我们现在家长会也有非常多的贵宾成员到场。首先我们介绍我们家长会长赖伯如赖会长以及夫人。会长好。好，我们副会长黄副会长以及夫人。副会长好。还有我们高二副会长邱副会长。副会长好。好，以及我们的常委兼秘书，我们陈委员，好，跟这个先生。委员好。好，我们家长会今天来到了很多贵宾，好，我不一一介绍，我们是不是家长委员？我们通通起立，跟大家后面招招手好吗？好，我在介绍
我们缺煤沙议员办公室，我们金主任。主任好。好，金主任也是我在前学校的家长啊。好 ，OK， 好，那还要介绍我们学校的贵宾哈，我们带领我们全体老师们的我们教师会，麻烦毛会长。会长好。我们高三吉导师魏光亮魏老师。老师好。那我是不是也请我们高三的导师一起起立，跟大家一起招招手好吗？好，今天来到的贵宾非常非常多，那校长在此代表我们全体亲师生谢谢各位贵宾的莅临。我们接下家长会长致辞。校长，各位家长、各位贵宾、各位同学，大家早安，大家好。谢谢。恭喜各位同学，你们毕业了，毕业了也是另外一个阶段学习的开始。祝福你们在新的学习阶段里，所有的梦想、所有的愿望都能够一一实现。当然在以后如果有所成就的，也希望你们懂得感恩，感恩你们的家长，感恩你们的老师，感恩曾经帮助过你们的贵人。如果经济许可的话，也希望你们能够多帮助别人，我们让这份爱与关怀永远传承下来，也希望这份爱与关怀能够永远在台湾这片土地绵延开来。祝福在座的每位嘉宾还有同学一切顺心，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也预祝我们今天的毕业典礼圆满成功，我们内湖高中校运昌隆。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家长会长给毕业生的旗面。教师会长致辞。校长、各位贵宾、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早安。今天要代表所有内中的老师们，恭喜各位同学完成了学业，完成了12年国民义务教育。这12年，我相信是非常辛苦的。可惜今天高嘉瑜委员没有来，可以唱《煎熬》。你们尽完了12年的义务之后，是应该开始要享受权利了。你有权利在大学选择你想要学习的内容，或者是你可以有权利选择去工作、去当兵、去结婚、去出家，你要做什么都好。但是记得，你只要选择了，不要后悔，不要抱怨，将来认真的去完成你每一个梦想跟每一个目标。这是第一。第二就是要提醒各位同学，能够做一个多一点包容、多一点温暖的人。胡适的老师在康奈尔大学的史学家布尔先生说，容忍比自由更为重要。我们身边有太多跟我们不一样的人，其实我们要多一点包容，不要像菜市场的阿姨看到我的时候就会抬着头说，要死哦，老卡，你吃太大汉呢。我说阿姨，发音标准一点啊，我吃饭啊，我不吃别的。再来，你也不要看到我染蓝色的头发，然后就在后面说我是罂粟小子。我心里想说，我都没有说你是哈比人了，你何故为难我是树妖呢？所以将来各位如果在系学会里面要竞选正副会长的时候，千万不要写一些奇怪的政见，
也许你觉得是玩笑，但是我们当事人其实还蛮受伤的，所以多包容一些这个社会上跟你不一样的人，多一点关怀与爱，这个世界会更美好。第三，就是这件衣服，其实我为了要塞进去，我花了3个月的时间减肥，上个礼拜决定还是去改裤子比较实际。今天早上发现外套上衣还是扣不起来，对。但我要提醒你的就是，我们有时候付出的很多努力都是徒劳无功的，但是你不要灰心，总有另外一条路可以让你去解决问题的。那将来如果遇到了任何的困难，任何的问题，你要记得内湖高中永远有一群老师在背后支持你，有空回来看看老师，聊一聊你的酸甜苦辣，我相信你的生活生命会过得更顺利。然后代表所有老师祝福各位同学将来展翅高飞，一帆风顺，谢谢大家。谢谢教师会长给毕业生的旗面。贵宾致辞。第一位贵宾校长想邀请，好，代表我们台北市政府，好，我们蒋司长，好，我们请这个张督学为我们致辞。校长，还有我们家长会长、教师会长，还有我们的与会的贵宾，那还有我们的教师群们辛苦了。当然还有我们今天的男女主角，我们高三的毕业生同学，还有我们贵宾席上的各位家长，还有我们同学，大家早安。好。刚刚听到从校长，然后我们家长会长、教师会长给大家的旗勉，我相信各位同学都应该是铭记在心，而且很有感触。那督学在这边呢，虽然是代表台北市教育局来跟各位做祝福呢，其实也有一点小小的就是希望各位同学呢未来就是继续逐梦、造梦，最后能够完成你们的梦想，这个应该才是最重要的。那最重要的呢，我还是觉得不管要做什么事情，各位同学一定要有健康的身体，否则你要完成什么可能都有些为难。好，各位的成绩表现，内湖高中在我们台北市的成绩表现当然是可圈可点，当然这个有赖于我们老师群们你们的一个提携跟造就，还有我们所有的行政伙伴，你们为孩子们准备这样一个安全的环境跟舒服的一个环境，这个是我们希望能够在学生身上是能够看得见的。不管怎么样，今天是有很多贵宾来跟我们同学们祝福，所以同学们应该是要有满满的感恩，就像我们刚刚我们的家长会长所说的，还有我们教师会长所提醒的，各位希望都能够铭记在心，请祝福我们所有的同学鹏程万里，我们的嘉宾身体健康我们内湖高中校运昌隆，谢谢。谢谢督学给毕业生的旗面。好，谢谢督学给我们最大的指导以及一直照顾我们内湖高中。校长这边再跟各位介绍一位贵宾，好，各位的前校长，好，我们明湖国中林真洲林校长。校长好。好，接下来校长再邀请一位贵宾，也就是我们创校的精神领袖林辉林校长为我们致辞。我还要说一句，亲爱的内湖高中老师，亲爱内湖高中的同学，我还是一样的，几十年还是爱你们。现在因为教育整个制度，各位毕业同学以及在校同学非常辛苦，因为第一次测验
是在过年时间，又是在农历年之前，所以同学们在那一段时间，凭良心说，要下下心来读书，一般讲很难。但是我们内中一直就是一个一流的学校，大家要共同这么认为，因为我们有好老师。我讲一个内中我们第一届的学生不毛之地，内湖交通不方便，给教育局那时候长官我一直在吵，他说你的学生那时候程度，就说你应该用华侨中学的学生给湖心高中的学生，按照那时候的标准，我跟教育局科长一直在吵，我说应该要用中正高中的学生给湖心高中的学生这个程度，哦，最后胜利了，争取了，可是没有想到第一届的学生那么辛苦，分三个学两个学校上课，上台大的第一次发表八十年，我们在前三十名，所以我有到现在还有台大学生的校友会给我的衣服，还有政大学生校友会给我什么，所以同学们你们绝对是优秀的，我们要好好努力，我们永远要做第一流的学生。所以大家有信心，我们有好老师，现在又来了一位好校长，所以说我们内中我们永远大家好好的在校的同学，我们好好努力，好好的奋斗，而且现在我们的校友第一届到第五届十一月要全部毕业的同学聚会，邀请所有在校的老师，所以我就说内湖的精神就是亲爱精神，所以我希望大家努力，好好爱你们，谢谢。非常谢谢我们精神领袖林慧玲校长，一直期许我们内中成为一流学府，我们亲师生也一起努力达到这个目标，好不好？好，我们也祝福校长身体健康，每次的活动都回来看我们。好，谢谢。谢谢校长给毕业生的旗面。主席请就位。颁发毕业证书。台北市立内湖高级中学第33届毕业同学共680位，由第33届毕联会主席许恩琪同学代表受领毕业证书。全体毕业生请起立。毕业生代表请上台。请校长宣读毕业证书。
全体毕业生请坐下。许恩琪同学代表所领的这张毕业证书，是各位同学三年学习的丰硕成果，恭喜所有毕业生。首先，让我们以掌声加尖叫，欢迎高三舞社同学为我们带来一段舞蹈表演。Up the safe, bitches got a lot to say. Pussy in your face, that'll put you in your place. Seven letters on the plate, fuck you in the break. I got cars, I got bags, I got real estate. Foreplay, I ain't come to play. I got big fish money, he gon' bite the bait. Can you drop it down, make that ass talk to me? Keep that energy, gone up the Hennessy. Ass.I need my bag quickly. Separate 6 degrees. Bitches think they know me. Sex pistol sit vicious with you when it's horny. Hit me on my cash app, check it in the morning. Cash. In this bitch shining, dressed in designer. She could get grimy, and it's perfect timing. Dream with the tonic. Bella Hadid, homie could get it. Ass. Cash. Cash. Ass.달콤히 녹아져
位。热烈掌声，谢谢高三舞社同学带来精彩的表演。除了今天到场的贵宾对毕业生献上诚挚的祝福外，还有一位神秘嘉宾也准备了一段祝福要献给三十三届的毕业生，让我们掌声欢迎台北市长蒋万安市长为我们献上祝福。台北市长蒋万安，恭喜所有的毕业生完成了高中学业，大家即将离开熟悉的校园，踏上独立自主的大学，展开广阔无限的精彩旅程。想好了上大学最想做什么吗？大家在努力课业学分的同时，不要忘记还有生活学分、社团、打工、谈恋爱、交朋友等等，这些都是成长的养分。也期许各位同学不要害怕困难，勇于尝试新的事物，为未来的职涯探索做好准备，当自己学习的主人，更要懂得感恩，友善包容身边的人事物。高中三年，大家一起玩乐，一起 K 书的日子，是一辈子深刻的回忆，也会是日后大家聚在一起永远聊不完的话题。各种青春梦想、糗事、感动与狂欢，也都是未来寻找初心的时候最触动内心的记忆。未来只要想到这段青春时光，心头一定暖暖的，让人一再回味。而且学生时代的同学朋友是最珍贵的，一定要好好珍惜把握，也记得一定要多拍一些照片留念，抓住青春的瞬间，以后才能多多回味，也要努力成为自己心目中想要的样子。祝福大家在成长的路上坚持初衷，勇于造梦，勇敢追梦，也再次恭喜所有的同学毕业快乐，展翅高飞。谢谢市长的鼓励，如同市长所说，期许三十三届的毕业生们除了把握自己转瞬即逝的青春，也能将今日的感动留存于心底。荣耀时刻，颁发智育奖，获得智育奖的同学在这三年来无论学科或艺能科皆展现出优秀的学习成果，让自己的成绩得以在班级前五名。智育奖共有六个类别，包括市长奖、杰出表现市长奖、议长奖、局长奖、校长奖和家长会长奖。现在我们将透过欣赏一段精心制作的智育奖颁奖影片，正式展开智育奖颁奖仪式。同学，我到上面讲了老半天了，要抄啊，这些东西都会考。借我一下笔记。借啊。啊？是啊，你笔记抄成这样，谁看得懂啊？你自己看得懂就好了。哎，那个同学，前面的那个，我们店的。你练好了吗？对啊。现在，现在。我满目夏夜里。星星不经意透露出你的眼睛，手好麻哦，哎，成功了，哎耶，
那个人不好意思借我一下，谢谢。刚才这个好像的，不好意思，不好意思，我的问题，我的问题，谢谢啊。玩命关头，玩命关头，你要一起去？嗯，不用了，谢谢。我等下还要去图书馆。图书馆？嗯，要断考。你认真的？对。哎呀，你太认真了。断考了，没办法。我跟你说，不要逼那么紧，你偶尔要放松一下，偶尔就是现在，节日不如撞日，我们今天就去。去玩去吧。快坐吧。真的不用了。好了。谢。那你。加油！我帮你去看玩命关头。我会加油，谢谢，拜拜，我爱你，加油，拜拜，哈哈哈哈！哎，没怎么看到那么认真的。你上礼拜六不是才刚跟我去逛街吗？跟我开玩笑吗？这礼拜要干嘛？逛街。断考，真的？不然我干嘛读书？哎，你怎么成绩出来了？你查了吗？查啦，干嘛？你第几名啊？第二名哦。哇，你超强哎！你不是中考前一个礼拜才开始读吗？正常发挥好不好？而且我那时候看完两个小时，我觉得超无聊，然后我就开始追新剧了。首先，第一阶段颁发市长奖，获奖的同学有301卢伯荣、302李承轩、303郑云杰、304叶翰、305陈心如、306胡诗瑞、307邹逸婷、308徐锦乔、309苏敬晨、310郑庭和、311张庭瑜、312黄诗怡、313黄佑伦、314黄云妮、315吴岱轩、316林玉芳、317林燕婷、318李义珍、319洪佩珍、320简明志。第一个奖项，校长邀请我们教育局张督学以及我们创校林辉校长一起帮我们颁奖。今年市长奖共有20位同学，三年来这些同学极力在课业上超越自己，以恒心毅力追求自己的理想，方能获得全班第一名的最高荣誉。
恭喜以上获奖同学。第二阶段颁发杰出表现市长奖，获奖同学有312林奕贤、312余奕琪、312林云珍、316许恩琪、317许哲伟、320杨张宏、320杨竹君。特殊优良市长奖，好，都是在校有特殊表现。那这一部分，我们特别邀请我们三民国中庄校长以及我们明湖国中林校长一起为我们颁奖。长奖有七位同学，是对学校有优异贡献才能获此殊荣。获颁杰出表现市长奖，代表这些同学在高中这个阶段的表现是最优秀的，他们努力的精神更是值得全体同学效法。同学，颁发议长奖，获奖的同学有301阙玉婷、302黄逸轩、303李欢婷、304林慈爱、305杨子玲、306柯伯翰、307曾全恩、308黄玄恩、309陈永安、310高宇杰、311常瑜婷、312李玉璇、313卓云珍、314吴曼荣、315张燕慈、316张中凯、317林淑婷、318王云珍、319林绿慧、320陈宇贤。议长奖，校长特别邀请我们雀梅沙办公室金主任以及我们陈佑成办公室张主任帮我们一起颁奖。今年议长奖共有20位同学，这份殊荣的背后展现的是坚毅的求知精神。获奖的同学们都拥有坚持到底的体力与耐力，为自己的求学生涯不断的创新突破。
恭喜以上获奖同学。颁发局长奖，获奖同学有301许其胜、302吴其佑、303陈轩妮、304陈妍如、305方少元、306吕怡颖、307黄小竹、308黄书胜、309李玉轩、310周廷一、311陈淑安、312康玉平、313白润元、314陈品珍、315李佩轩、316张子云、317周恩慈、318魏子怡、319廖品成、320陈冠宇。这个奖项校长邀请我们市政顾问，也是我们前总会长宋全轩宋会长，以及我们前荣誉会长刘喜昌刘会长帮我们颁奖。局长奖共有20位同学。教育局局长奖是鼓励在高中三年里敦品力学的同学，鼓励他们在高中阶段展现超乎常人的求学毅力，脱颖而出。
恭喜以上获奖同学。颁发校长奖，获奖的同学有301蔡佩琴、302林丽婷、303余敏飞、304王淑媛、305蔡博远、306蓝艺伦、307林博彦、308陈尚恩、309吴耀君、310简存言、311许纯瑜、312张慈明、313刘佳佳、314黄思琪、315何佳安、316廖瑜轩、317吴雨柔、318崔雨禾、319傅子韵、320方文如。好，这个校长奖除了校长之外，校长也邀请我们荣誉会长董会长跟我们一起颁奖，我们双董一起颁奖，被颁到就很董。今年校长奖共有20位同学，校长希望获奖同学以奋勇向前、再接再厉的精神面对未来的考验。这个奖项说明他们在年轻岁月中交出了一份漂亮的成绩单。恭喜以上获奖同学，颁发家长会长奖。获奖同学有301陈延汝、302庄子贤、303洪永日、304黄冠仪、305陆佩安、306蔡永成、307蔡敏佳、
308吴林佑，309张晴竹，311林于佑林，311蔡云婷，312于义琪，313萧雨涵，314许佩瑜，315杨欣怡，316于敏杰，317王传兴，318李义华，319郑以安，320邱雨涵。家长会长奖，我们由我们现任的赖伯如赖会长以及夫人为我们颁奖。各位同学，家长将各位同学送进内中，便是希望同学们在这良好的学习环境中成长茁壮。而这些得奖的同学们也是勤勉向上，不负家长们的苦心栽培。以上获奖同学，好，在这边校长还要再特别介绍，好，因为贵宾一直都会陆续到场哈，想介绍我们李彦秀议员办公室张主任，好，以及我们立委高嘉瑜办公室陈主任，主任好，好。紧接着让我们以掌声加尖叫欢迎高三舞社同学为我们带来一段舞蹈表演。
in my eye. I'm bright as the sun or the moon or the stars. It's that feeling that I get when you play that EFG string. It's the drug that I need to be high. I got a new inspiration. I want feeling meditation. I can feel it in my soul. Your words are captivating, and I just can't help热烈掌声，谢谢热舞及舞社带来精彩的表演。颁发智育德育奖，获得德育奖的同学在过去三年中有出色的品德表现，无论是完美展现内中的核心品格，还是愿意为地球环境尽一份心力，同学们在不同方面都保持着优秀的品德。德育奖分为全市性优良学生、荣誉状和环保义工三个类别。在颁奖之前，让我们一起欣赏德育奖颁奖影片。不用谢。热心助人。
谁乱丢垃圾了？这里啊，你的爸爸妈妈是谁呢？不知道哎，那我们去学务处吧。学务处。早安啊，小花小草，今天一样都会长大哦。首先颁发高三全市性优良学生讲座，恭喜307班林威宇同学荣获111学年度内湖高中全市性优良学生。好，这个奖项我们邀请林辉校长帮我们颁奖。恭请校长颁奖。颁发荣誉状。获奖的同学有301张雅杰、301陈心如、301黄子珊、301阙玉婷、302李承轩、303张燕君、308曹和谦、308徐锦乔、311潘应宇、312林义贤、312于义奇、312林云珍、313沈文兴、316许恩琪、317许哲伟、317罗明顺、319李义晨、320简明志、320杨张宏。
我们邀请我们教师会毛怀恩老师以及我们高三级导师魏光老师为我们颁奖。今年荣誉状共有19位同学，荣誉状是本校唯一的中英文奖状，颁给三年来对内湖高中有特殊贡献，在德育上一直保持优良记录的同学，包括校队队长、经营社团特别杰出者、校外竞赛成绩卓越者等等，特以荣誉状表示学校对这些同学的高度肯定。恭喜以上获奖同学。颁发环保义工奖，今年环保义工奖共有13位同学，获奖同学有306严慈义、313沈文心、305廖若愚、301朱希恩、302詹子莹、302林丽婷、303郑安瑜、303于敏飞、304邱雨晴、305顾依晨、313刘佳佳、313曾柔瑜、316黄庭胜。环保义工奖，我们邀请我们李彦秀办公室张主任以及我们高嘉瑜立委办公室陈主任一起为我们颁奖。表现优良的学生环保义工，
环保局特别勉励环保时数达200小时以上且表现优良的环保义工，感谢他们对学校、社区及社会无私的贡献。以上获奖同学颁发全勤奖，33届680名毕业生中能够获得勤学奖的同学特别不容易。这3年来总共564个上课日，实体课、线上课交替了许多回合，但是无论是否需要到校上课，仍然每一天每一节课都认真地面对该节课的内容，为自己的学习负责。在颁奖前，先让我们一同欣赏勤学奖颁奖影片。来，副班长帮我点一下名，帮我看一下有谁还没有到。老师很多。天哪！那把有来抱着我就好了，其他的真的再帮我记起来。20、35、24、10、17，没有了。哦，怎么人那么少啊？每次来你们班上第一节课都这个样子。哎，等一下，我想要问一下，你们这个状况，有人就是每天都来学校，而且还准时到的吗？有啊，就大三啊，他每天都超早到，而且应该还没有请过假。没什么，应该的啦。哦，不错哦，给你一个赞。同学，下次给我早一点来。这么晚来还不让进来星巴克吗？快点坐下来。星巴克它不香吗？这么大，这都懒得来了吧？哦，又来。
要请长假吗？有啊，等等就要给老师签名了嘞。那你嘞？我当然要请啊。那你忘记了？没有哎、欸。啊？为什么？你抽到伟平票要干嘛？没有啊，因为我要听秦学讲。获奖的同学有301黄子珊、301黄子佳、301阙玉婷、302李承轩、304赖维成、305尤宁汉、306萧依婷、308林世勇、308陈尚恩、308黄博凯、308陈乔妍、310高宇杰、310陈宇彤、313刘佳佳、316许恩琪、317许哲伟、317曾义璇、318周宇桥、318满思瑜、319林绿慧、319傅子韵。我一直听到我们导师这边哈，掌声不断哈，那这代表着啊，在我们现在教育无限自由的时代，要拿到这个全勤奖真的是非常非常的困难了、啊、这不但是孩子们非常的努力，非常的这个自我要求啊，那我想可能有一部分还要家长的全力配合，所以这个奖项哈、啊、我邀请我们副会长，我们黄副会跟邱副会一起帮我们颁奖。今年的全勤奖共有21位同学，全校600位毕业生中只有21位同学获得全勤奖，不只要身体健康，更需要意志坚强。这些同学以风雨无阻的精神，不屈不挠的态度，没有迟到早退缺席的记录，三年的高中生涯，1000多个求学的日子，坚持到底，从不间断，这是对自己负责任的最佳表现。
这些同学的精神令人感佩。在今天的毕业典礼上，我们将以最高敬意加冕他们的精神，并期许全体同学能学习他们的毅力。恭喜所有获奖同学。回顾高中三年的点点滴滴，代表我们的毕业歌 MV 即将登场。这首歌是由第33届吉他社主导创作的歌曲，歌名为《青春一起荡漾》。歌词刻画着课程在实体与线上来回切换，而我们的青春仍然不断前行，在停顿后终将再次起航。回首那段心情杂乱错综的日子，过往的泪也拆成了甜蜜，让我们一起来欣赏。学校啊，内湖高中啊。哦，北市名校。没错没错，快迟到啦，走走走。去闯。
感恩回顾。在校生代表致欢送词，请高二优良学生代表陈应杰同学致辞。校长、主任、各位老师、各位同学，大家好，我是在校生代表216班陈应杰。骄阳如火，烈日当空，又到了凤凰花开的毕业时节，每每经历总是有股淡淡的离别。犹记去年刚升上高中的我们，带着对未来的希冀与不确定，步入了这个未知且陌生的校园。是高二的你们带领我们认识内中，迎接我们的到来，安抚我们忐忑不安的情绪。或许我们素未谋面，但你们的沉稳与亲切成为了最好的强心针，让我们不再担心后怕，能勇敢的大步向前。也是你们挥汗如雨的耕耘，我们才能够参与许多大大小小的社团活动，在繁忙的高中生活中游泳片刻的休息与短暂的娱乐时光，更是你们处处作为我们的榜样，让我们有能够效法及学习的对象，不迷惘。如今我们成为了当年的你们，承接着你们的衣钵，也传承着你们的好。谢谢学长姐们这段时间的辛勤付出，引领我们前行，你们辛苦了。今天过后，你们就要步出校园，步入社会，展开新的旅程，成为一位真正的大人。或许在未来，你们会经历挫折与磨难，会面对失败与遗憾，但别担心，请你们相信自己，一切必定会化险为夷，反败为胜，奋不顾身的冲吧。在此代表在校生祝福各位学长姐们鹏程万里，飞黄腾达，心想事成，毕业快乐。在校生陈应杰敬上。谢谢在校生代表。毕业生，在下一个节目开始前，校长特别介绍，好，我们立山国中张信瑜张校长。校长好。张校长特别从阳明山赶下来看你们毕业典礼，因为好多我们内中好多立山毕业的学生，我们一起给张校长再一次鼓励好不好？毕业生代表致感恩词，请高三学生会会长施佩宇同学及副会长朱韵涵同学代表致辞。亲爱的校长、来宾、家长、老师、同学们，大家好，我们是毕业生代表施佩宇、朱韵涵，很荣幸能够在此代表全体毕业生致辞。凤凰花开又意味着毕业季的到来，三年的日子转眼即逝，今天是我们最后一次以高中生的身份穿着校服。回顾着三年的每一刻，你是否会想起刚进到内中懵懵懂懂的自己，坐在同样的位置，穿着同样的校服，却怀着完全不同的心境？思绪绕回高一那年，我们对一切的新事物感到好奇，保有青春的活力以及无限的可能。在那个充满好奇心的年纪里，我们探索着自己的才能与兴趣，参加各种社团，结交新朋友，体验一系列的校际比赛与大型活动，也在不知不觉中踏上了成长的旅程。升上高二时，我们从青涩的社团成员蜕变成了有担当的社团干部，尽管疫情肆虐，所有人依旧竭尽所能的练习，争取每个能够上台表演的机会，挥洒着青春的汗水。我也常想起在毕业旅行时和朋友一起畅谈到三更半夜，隔天在游览车上争分夺秒的补眠，
尽管身心疲惫，却又充满着欢声笑语，成为我们最疯狂的回忆。最后到了高三，在学测即将来临的日子里，我们肩并肩的奋战着。我们经历了无数个夜晚，灯火通明，与书本为伍。我们彼此扶持着，一起追求理想的成绩，义无反顾地朝着名为成功的道路前行，描绘青春的轮廓，写下耀眼的篇章。尽管疫情占据了我们不少的校园时光，我们也无法像以往一样自由自在地和朋友聚在一起，取而代之的是各种线上课程，少了晨发，错过了寒训，却使我们更加珍惜和朋友同学相处的每个瞬间。毕业不仅仅代表离别，是成长的里程碑，也是迈向社会的开始。我们将踏上新的旅程，迎接未知的挑战与困难。无论前方的路有多么的崎岖，愿我们始终都能保持着勇气与坚持，以感恩的心与过去道别，昂首阔步迈向未来。三年的日子匆匆过去，在那些悄悄流逝的岁月中，我们在校园的每个角落留下了不同的痕迹，混杂着我们的欢笑和泪水，成为我们永不磨灭的回忆。最后也感谢一路上陪伴我们支持我们的家人、师长以及同学们，谢谢家人和同学给我们无私的爱与支持，谢谢所有师长日日夜夜不辞辛劳的鼓励与教导，谢谢内湖高中给我们学习与成长的舞台。最后也祝福各位毕业生能够在自己擅长的领域上发光发热，不留遗憾，成为更好的自己。内湖高中全职三届全体毕业生毕业快乐，谢谢大家，谢谢毕业生代表。在离开内中前的这最后一小时，毕联会与师长们合作准备了一部祝福影片送给同学们。除了导师们要送上祝福给导班之外，各个主任、组长、科任老师们也都有许多话想要和三三的我们说。现在就让我们一同欣赏由33届师长给大家的祝福影片。301的同学，毕业代表了一段学习的结束，也是一个新的开始。你们在这个旅程经历了无数的努力、付出和挑战，现在你们即将展开一个全新的人生篇章，迎接未来的挑战和机遇。你们不仅获得了知识、毅力、智慧和成长的心态，各位孩子们，你们要加油哦！希望你们的未来前途一片光亮。各位33届毕业的内中同学大家好，我是305班的导师，在这边我们祝各位毕业同学以及305班的同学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然后呢前途一片光明，人生一帆风顺。嗨，恭喜大家毕业咯。这两年来大家进步非常的多，然后我觉得大家可以一路撑到最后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在很多班很慌乱的时候我们班还是很棒的，那希望您一直保持这个毅力跟恒心，然后好好的毕业，然后大学的时候也要为自己的人生负责哦，拜拜。嗨，304毕业快乐。非常感谢大家这两年的陪伴，然后我们终于度过了最艰难的一个关卡，那未来毕业之后你们还会遇到很多人生的挑战，希望大家都还是可以维持很善良的心去因应未来的一切，那祝福大家一切顺利，拜拜。亲爱的316，大家终于要毕业了，相信在这个时候大家应该都是很开心、很兴奋、很雀跃要来迎接你们光明的未来。那在经过高中三年的辛苦的锻炼后，在我手上非常扎实，然后以及充满挑战的两年生活跟英文的锻炼，希望大家都有一点一点点的自我成长。
那在要毕业的这一个时候呢，我希望大家记得一件事情，这个是老师会送每一届的毕业生的一句话，叫做 Do the right thing。 那在后面你会面临很多的选择，然后还有很多的可能会来的不一样的事情，那希望你们要秉持着初衷，然后想想自己的未来，想想什么是对的事情，然后成为一个正直的人走下去。那祝大家毕业快乐。嗨，亲爱的三一七同学们，今天之后啊，大家走出这个校门，那我希望大家继续往自己喜欢的路走。走在路上的时候，难免就是会跌倒，会绊到脚，但都没关系，因为同时间你也会看到路边有很好的风景。那就祝福大家喽。嗨，三一五的同学们，大家好，祝福大家毕业快乐，鹏程万里。有句话说，人生有梦，逐梦踏实。毕业虽然是快乐的结束，但也是人生另一段旅程，幸福愉快的开始。所以希望大家未来能够多说好话，多做好事，成为一个真正善良的大好人，然后把属于自己的人生学习历程写好写满。最后呢，就是谢谢大家这段时间的努力付出跟陪伴，相信一定会有最好的结果。珍重再见咯，未来有时间再回来学校走一走，拜拜。各位309的同学们，老师希望你们第一个能够顺利毕业，第二个考上理想的大学，第三个希望用你们自己的能力好好去争取你们未来，最后老师祝你们前程似锦，毕业快乐。三一二的大家好，恭喜你们完成学业毕业咯，在未来的人生旅途，愿你们永远保持热情，努力不懈，勇敢地面对挑战，愿你们找到属于自己的人生道路，成为独一无二的人，愿你们前程似锦，一帆风顺，越来越好，爱你们。Hello， 三一三，恭喜你们要毕业了，感谢你们这两年的陪伴，700多个日子让我收获很多，回忆满满。祝福你们未来的日子天天开心，天天精彩，要记得回来哦。嗨，302班的同学，觉得就是跟大家相处两年下来，发现了每个同学都有优点，还有就是可爱的地方。像有些同学就是读书非常认真，就是作业啊报告都做得非常的用心，然后有些同学是很负责，不管是打扫工作还是干部还有小老师的工作都是做得非常的好，非常让人信任。然后有些同学是非常的贴心，就是常常会不忘记跟老师说一声谢谢。那有些同学是很温暖，就是会关心到他朋友的感受，然后也会在他们需要帮忙的时候都会伸出援手。那就是希望大家都可以带着这些美好的性格，然后到人生的下个阶段，那有空都可以回来看老师哦。Hello， 亲爱的318同学，祝大家毕业快乐。希望大家呢未来能够成为有同理心而且有行动力的好人，那能够为社会、为国家、为这个世界尽一份心力。如果有空啊，记得回来找学校找老师们哦，拜拜。各位同学，恭喜你们毕业了。那最后在这边再提醒几件事情，就是毕业代表你有更多的自由，但是同时你要负更多的责任，所以以后有什么事情在做决定的时候，记得要多想一下，然后再做决定。最后祝各位同学一帆风顺。Hello， 内中第33届308班 ，A.K.A. 第10届资讯班的同学们，回顾我们一起度过的三年，看着你们从懵懂的小高一，经过三年各种课程、活动、竞赛的洗礼，成为能够为自己规划与负责，能与他人沟通与合作的高三学生，更相信你们未来会成为尊重各种族群、对社会有所贡献的人。与此同时，也希望大家要好好照顾自己的身心。祝大家毕业快乐。三一四的同学们，两年的时光匆匆，很快你们就要毕业咯。在这两年的相处里，我发觉呢，每位同学都是非常有想法，而内心向往自由的。你们跟同年龄的年轻人一样，都渴望着成功，但也不免有着种种的疑惑。
在这个毕业的前夕呢，我想要借用最近读到的一段话，当送给你们当作毕业的祝福。愿你们努力成为一个在思考中认识自我，从学习中寻求真理，从独立中体验自主，在计划里面把握时间，在表达里训练口才，从兴趣中获取快乐，在追求中得到力量的一群人。同时呢，我也希望你们能给这个世界更多的善良跟公益，愿这个世界也能够回应你们同等的美好。祝福你们毕业快乐，祝福320的同学们大家身体健康，学习顺利，毕业快乐，加油。大家好，很高兴跟大家一起共度三年的时光。那这三年我们经过了很多事情，那毕业后请大家记得，不管你遇到什么事情，内湖高中永远是你最坚强的后盾，在这边为你守候，为你祝福，为你祈祷。那不管遇到什么事情，请记得想办法把它打成一手好牌。那不管遇到什么事情，请记得是晴天是雨天，天天都是好天。那最后祝大家能够过上自己理想的人生。嗨，各位311班的同学，老师来为大家上最后一堂课。这堂课老师要来念一首诗：三秋磨成玉，年少一枝花，涉及迎难上，依旧气自华，臂力累智慧，夜精积成塔，快意逐梦去，乐活在当下。祝311班的同学毕业快乐。嗨，306的各位大家好，恭喜大家毕业咯。那十分感谢，就是能够可以有缘分在内中306，我们有导生的缘分。那希望各位可以在未来的旅途当中，就是能够保持着乐观的态度，然后去面对。那老师常常会被你们无厘头的行为搞得哭笑不得，所以我会记得你们理工仔的幽默。那最后就是恭喜你们顺利毕业，珍重再见，拜拜。好，那就祝各位高三同学毕业快乐。好了，所有高三的毕业同学，各位内湖高中33届的同学，大家好。首先要恭喜33届的毕业生，你们要毕业了。毕业是值得开心的事，等一下就去庆祝一下吧。今天是你们的毕业典礼，不晓得大家常常在 YouTube 上面呢，都会看到一些名人哦，美国的大学毕业典礼都会受邀一些名人哦去参与他们的毕业典礼的演讲。那这个英文就叫做 commencement speech 嘛。那 commencement 呢，其实是毕业典礼的意思，但是其实英文里面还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另一段旅程的开端。毕业其实不是终点，它其实是另外一个阶段的起点。所以从今天以后，你们将开启人生新一个的开端。我觉得人生如果能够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可以在上面耕耘，这是很有意义而且是很开心的一件事。希望你们重新定位，找到属于自己的方向，飞向自己另外一片蓝天。期待大家就是在这三年里面可以更加认识自己，然后到大学里面去学到自己喜欢学的，然后可以发挥自己所长，实现自己的梦想。我想要送给大家一句我的老师教我的话，这句话是：所谓的优秀人才，就是在自己水平线上努力的人。未来在大学的时候，大家会遇到各式各样的人，可能有前三志愿的学校的同学，那也有可能在你这个领域学有专精的人。但是这个时候老师希望你把注意力放回到自己身上来，因为你才是个初学者，所以你只要在自己的水平线上，在自己的起始点上好好的努力，假以时日，你也可以变成优秀的人才。希望在未来人生新的旅途当中，有着师长的期待，家人的支持，朋友的陪伴，各位可以勇往直前，加油。以后有空也欢迎大家回来看看自己的师长。在这边祝福所有的高三毕业生一帆风顺，毕业快乐。
学务硕士长献给33届毕业生的祝福，带来这首歌。你累了没有？可否伸出双手？想拥抱，怎能握着拳头？我们还有很多梦没做，还有很多明天要走，要让世界听见我们的歌。准备好没有？时间不再回头，想要飞不必任何理由，不管世界尽头多寂寞，你的身边一定有我。我们说过不管天高地厚，想飞到那最高最远最洒脱，想拥抱在最美丽的那一刻，想看看陪我到最后谁是朋友，你是我最期待的那一个。我们学务处用充满情感的歌声预祝33届的毕业生毕业快乐，谢谢大家鹏程万里。Hello， 内中的大家。嗨，各位高三的同学。Hello， 33届的小朋友们。给内中33届的毕业同学。各位33届内中学弟妹。Hello， 各位33届的这个毕业生们，大家好。在这最重要的一天，要恭喜你们顺利完成高中的学业。33届的同学，接下来也即将要毕业了，进到人生的下一阶段。时间过得很快，不是说你们3年过得很快，而是我从内湖高中毕业都30年了。听起来很久，其实转眼就到了。其实33届的同学很辛苦，因为在你们的高中的学习生涯的期间，你们遭遇到了很多的疫情的一些干扰，所以使得你们的高中生活变得比较跟一般的人不一样。从2020年戴口罩开始，内中33届的你历经了会考、线上教学以及学测，恭喜大家守住了健康，师生建立了疫情下的革命情感。之前呢，我们在高二的时候，其实有很多同学是有上过我的生活科技课。当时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我们有蛮长一段时间，其实后来都是要居家上课。那其实当然相信在别科对你们的这个影响也是非常的多。那不管怎么样，因为现在疫情已经渐渐过去了，大家也撑过来了。但我相信这些经验也可以帮助你们在未来大学期间可以有一些更好的适应，不论是包含像是远距的上课啊，或是自己去想办法自主学习寻求资源。所以接下来就希望大家可以保持好自己身体健康，然后呢在这个已经回归正常的生活底下，前往就是大家心中理想的大学，开启美好的大学生活。虽然以后你们不一定念科学的科系，但是请各位一定要保持科学的精神，用我们高二探究与实作的原理啊，去关心你身边的每一件事情。人生有4种存折：健康、人脉、智慧以及财富。在18岁呢，这个起点上面呢，有些人呢可能已经找到自己的方向，然后但是也有可能有些人还在茫然不安当中。但无论如何，人生是一场马拉松，有人配速快，有人配速慢。大学并不是一个终点，而是另外一个开始哦。未来进入大学宝山，一定要乐观积极的学习。老师也希望你们上大学之后，还是可以去保持着对于求学知识还有去学习的热情。把简单的事情做好就是不简单，把平凡的事情做好就是不平凡。祝福你收获满满，累积更多的人生存折，在大学之后能够神采飞扬，大放异彩。希望大家大学的时候不要玩得太嗨，然后呢可以生活过得充实。祝福大家能够珍惜高中所认识的人，所培养的友谊，还有所经历的一切的挫折还有成长，都会是你们一生非常重要的养分。这世界呢是瞬息万变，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想过自己30年以后会是什么样子的呢？相信会比我过得还要精彩。未来大家会面对很多新的挑战，但是只要呢大家朝着自己的理想目标坚持的走下去，请保持对未来的憧憬跟信心，相信自己的能力，勇敢往前进。就像这片
树林一样生机勃勃，每个人都会有自己最好的出路。各位同学，希望你毕业之后能够找到自己的人生方向。希望未来的你们呢，能够成为温柔坚强的大人，成为自己想成为的样子。那很高兴呢，曾经能够参与过你们的青春。祝福你们能够快乐地过出你们想要的人生。相信你们可以创造属于你们的精彩故事。就让内中的爱与自信，激发你无穷的小宇宙吧。祝福内湖高中33届的同学们，祝福33届的大家，前程似锦，有一个美好的大学生活，坚持目标，展翅高飞，宏图大展，三远及地，心想事成，找到自己梦想前进的方向。祝福你们带着内中人的自信，迈向更美好的前程。内中将来以各位为荣。最后祝福大家毕业顺利，一路顺风，鸿成万里。毕业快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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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毕业快乐哦，毕业快乐。感谢老师默默准备的祝福影片。大家今天要恭喜你们，就要变成大学生。你们还记得这首曲子吗？希望音乐陪伴你一生，祝大家都快乐毕业。要再强调一次，这个东西不念默，这个才是默，这叫豪声，豪声。OK， 恭喜大家毕业喽！没有毕业证书的也不要太难过。升大三的暑假前，欢迎从补修回学校来做做哦。毕业前社会组的东西一定要记得玩哦，不管是从补修还是未来大学的课程，都要乖乖上课哦。我跟包包都很想念大家哦，祝大家毕业快乐！要祝福你们的话，都已经写在毕业纪念册喽，可以直接看毕业纪念册。之后回来内中的时候，千万不要突然出现校外老师。那大家拜！别忘了加入内中校友会，祝大家毕业快乐，内中人。加油！感谢老师默默准备的祝福影片，记得会后的大合照时间，好好跟老师们道别，感谢老师辛勤的教导。内中最漂亮的风景，就是我们有创意的学生，有优秀的老师，跟我们有活力的行政团队。我们再次给我们的学生跟老师一次鼓励，好不好？今天真的非常非常多的贵宾一起共襄盛举，共同参与我们今天33届的毕业典礼。像这边要特别介绍我们两位议员来到现场，我们最年轻帅气的陈佑成议员。议员好。以及最美丽大方的李彦秀议员。议员好。好，校长想利用这个时间，我们先请佑成议员帮我们讲几句话，勉励一下我们学生。麦克风已经开了。好，谢谢。校长，还有我们历任的校长、会长，以及今天所有的同学，还有我们的家长，大家午安，大家好。我记得我毕业的时候呢，最不想要的就是上面的讲太多。那我昨天刚好搬家，我把我20年前在景文高中、西湖国中、立山国小的毕业纪念册拿出来的时候，我觉得时代虽然会变，但是各位你现在签在衣服上、签在毕业纪念册的所有的字很好用，
因为我当选议员以后，我有很多同学就拿这本纪念册来跟我相认了。所以呢，每一个人的在这三年真的都很辛苦，都戴着口罩，好不容易毕业了。那我的服务处就在大家的斜对面，就是有一个陈佑成的服务处。如果以后大家在任何需要帮助的地方，我跟内湖高中一样，可以当大家的后盾。那因为我是陈佑成，就祝福大家事业有成、平安有成，以及到大学都感情有成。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议员的祝福。谢谢佑成议员，我们也请我们的严彦秀议员为我们勉励。我想因为马上要步出校园哦，刚看到整段影片有很多的感动，感动的是这个三年的点点滴滴，虽然很多实体课没有上，很多重要精彩的活动没有机会实际参与，那更所有的毕业班同学这高中三年很多时候都戴着口罩，但是我相信你们过去的三年看到很多的影片，你们是精彩的，是开心的，也祝福各位同学在接下来新的学习阶段，人生自己的主角，每一个脚步每一个阶段大家都是踏着踏实的脚步，生活的充实精彩，祝福大家鹏程万里，毕业快乐，谢谢大家，谢谢各位老师，祝福各位家长，谢谢，谢谢议员的祝福，谢谢李彦秀议员，谢谢。行谢师礼，请高三导师及校长移驾至舞台上。为了感谢老师这三年来的教导，回顾这一千多个日子，因为师长们的无私付出与殷切教导，丰富了内中学子的心灵与见识。现在让我们向师长们行谢师礼，请全体毕业生起立，也请各班班长上台。各班班长站在导师面前，拿着花束致赠给陪伴高中生涯最后两年的导师们。另外，也请台下的同学们面向亲爱的师长，让我们行鞠躬礼，敬礼。我们班级代表都在跟导师绵绵细语，离情依依。待会导师们回到班上，各位同学也要把你们这几年的感情好好的表达。台下的同学们，让我们再进行一次敬礼，敬礼！谢谢各位导师，谢谢，谢谢。
谢谢老师们辛勤的教导，师长们请回座。右排同学请向右转，左排同学请向左转，中间两排同学请向后转，请面对楼上的家长区，家长们请起立。18年的旅程，因为有您的陪伴与支持，我们得以在布满荆棘的道路上勇往直前。现在，让我们对辛苦的家长致上最深的谢意。毕业生一鞠躬。家长请坐下，同学请坐下。好，各位同学请坐下。各位同学，33届的毕业典礼真的贵宾云集。好，校长再次介绍各位以前的国中校长，我们东湖国中科属会科校长。校长好。校长也是非常多的行程哈，那他说一定要来看看各位。那我想再介绍，好，最支持我们内湖区的，尤其支持我们内湖高中，我们高嘉瑜高立伟。立伟好。校长也邀请立伟给我们做个勉励。谢谢，谢谢我们内湖高中董校长，还有各位老师、各位家长，还有各位毕业生，大家好。我看到董校长真的感触良多，因为大家知道我这个一唱成名，就是在南湖高中的毕业典礼，当时是董校长在任的时候，我在台上唱了《隐形的翅膀》。没想到从此大家都叫我港湖胖虎，因为大家觉得说，哎，我唱歌走音，然后唱的可能哩哩啦啦。那个影片被南湖高中的同学就不断的疯传，从此对我身心造成很大的伤害。但是我还是没有放弃自己，因为我认为我唱歌很好听，我对自己唱歌很有自信，所以我就走到哪唱到哪，从隐形的翅膀、煎熬、心灰盔、孤勇者，到最近又唱了听海。我就是希望透过不断的唱歌来证明自己的实力。就到现在我自己一开口自己都吓到说，哎，怎么唱歌这么好听。甚至我开始唱隐形的翅膀之后，张韶涵就没有再回台湾了。因为他知道这首歌现在全台湾就是大家只记得高嘉瑜在唱。那今天很开心，我们内湖高中的同学要毕业了。从我小的时候就对内湖高中有很大的向往，虽然我没有机会念内湖高中，但是有很多喜欢的朋友在内湖高中。所以今天很开心在这里，希望能够用我自己的经验来勉励同学，相信自己，不管别人怎么看你，但是你只要相信自己做得到，你一定可以。所以我就是一个很好的例子，然后希望隐形的翅膀给同学力量，朝梦想前进。然后虽然人生有很多的挑战跟煎熬，但是我们还是要笑口常开，心怀亏。最后我们在人生的路上都是孤勇者，能够永远的挑战未来。那昨天我是在这个玉成高中，我有几首歌让同学选，最后同学希望我唱煎熬。那我不知道今天在内湖高中，我有隐形的翅膀、煎熬、心怀亏、孤勇者，同学你们想听哪一首？啊，好像是煎熬，是不是？唱过了是不是？那就孤勇者好不好？
好，那我就用这首《孤勇》，因为《孤勇者》的难度也颇高啦，因为我都是一直挑战高难度的歌曲来证明自己，所以希望同学永远不要害怕挑战，挑战越难的代表说自己的实力越强。爱你孤身就暗伤，爱你不乖的模样，爱你对峙过绝望，不肯哭一场，爱你破烂的衣裳，却敢堵命运的枪，爱你和我那么像，却靠到一样，去吗配吗，沾蓝绿的披风，沾吗沾哪，一蹶卑微的梦，只那黑夜中的午夜与怒吼，谁说站在光里的才算英雄？谢谢，谢谢同学。希望同学们永远都是我们社会的英雄。好，那我最后再用一个煎熬来祝福大家。因为《煎熬》这首歌，我是被李佳薇特训了四个小时，亲自的指导我，让我从此脱胎换骨，对自己唱这首歌越来越有自信。那过去我在唱《煎熬》的时候，我都心一跳，那这是错的哦。李佳薇告诉我说，我们唱歌的时候呢，最后尾音要像球抛出去一样，这样心一跳，哦，你的声音最后是要抛出去的，所以我就用我的这个《煎熬》来祝福同学脱胎换骨。心一跳，爱就开始煎熬，每一分每一秒，我在一生烧成灰有多好，将思念不要长，相信我已经快要把你忘掉，跟寂寞再和好拥抱。谢谢。我唱这首歌的时候，全身每个细胞都在煎熬，我想同学应该感受到这个煎熬的感觉。谢谢大家，因为今天大家时间很有限，我想我已经唱了两首了就在这里祝福大家，谢谢大家，毕业快乐，谢谢。谢谢立伟的祝福。高中三年时光匆匆，感谢第33届毕联会的成员们愿意牺牲假期，无私奉献，举办了精彩的毕业舞会，也筹备了我们的毕业典礼。现在在播放毕联会花絮影片的同时，请毕联会成员309黄玉敏、310高宇杰、311常瑜婷、311张庭瑜、311陈焕晴、311蔡云婷、312林云珍、312黄诗怡、315张燕慈、316许恩琪、316林玉芳、316张子云、316廖瑜轩、317王传心、317林舒婷上台，特颁感谢状，感谢你们的付出。恭请校长致赠感谢状。
那我们先邀请毕联会成员一起坐下，看一下我们的花絮。抱歉让大家看我们的画面这么久。那大家好，我是各位33届的毕业生们好，我是毕联会主席许恩琪。那首先我想要现在趁这个机会先给予一些感谢。那从毕联会筹组以来啊，也要谢谢内中各处室的协助。那谢谢校长总是给予我们很足够的信心和自由，那让我们可以想做的事情。谢谢学务处的国警主任、与龙组长还有所有老师，那给予我们建议和协助，他们是我们最强的后盾。谢谢总务处、教务处在我们需要帮忙时给予资源，有你们才能让我们活动办得更顺利。那也要谢谢家长会在经费上的支援，还有今天的控场引导也都是靠志工团的协助，所以大家离场的时候也可以给予他们一些感谢。然后谢谢吉他社写的这么棒的毕业歌。最后也要谢谢33届的每一个你，因为身为内中人的民主、自由、专业、优质典范，这是内中的校训。然后因为这些，你们让我们办活动办得很值得。那作为毕联会的主席，我有幸在这两个月的日子里，与不到20位的毕联会成员们共同奋斗，筹划了这几周的前几周的毕业舞会 Mori， 还有协办今天的毕业典礼。那在办理毕业舞会的时候啊，我们用短短的时间创造出一场丰富的活动，邀请社团铺地垫、场布、主持游戏，幸亏有你们，我们才能创造出不可能。谢谢你们，希望你们可以原谅我不断请了大家。在这两个月里，我看见毕联会成员们的付出及热情，大家都牺牲自己能躺在床上的时间，来确保活动中每一个细节都有被照料到。虽然有一些曾经的毕联会成员因为一些因素，今天没有办法和大家共同上台，但是我想要借这个机会，借用大家的双手，可不可以感谢所有毕联会成员，给他们一些鼓励，还有学校行政处室的师长，也给他们一个掌声。这次的毕业典礼是近几年疫情以来第一次开放家长入场，那有许多家长在很久之前就不断询问毕业典礼的资讯，希望参与孩子重要的成长时刻。家长们的热情也让我们还有学校行政处室花了不少时间来尽可能想要满足所有人。那当然最后还是做了取舍，选择了目前这个权宜之计。在规划中有一些不尽如意的地方，希望家长们还有在座的学生们可以见谅。那最后再次感谢所有支持和陪伴我们的老师、家长和朋友，期许内中的33的各位皆能怀抱着梦想和希望，准备迎接新的挑战和冒险，向未来展望。那无论你们未来选择的道路是什么，请记住坚持努力，拥抱挑战，相信自己的能力，相信未来的可能。内中毕联会下台一鞠躬，请毕联会与校长、主任合影留念。
好，谢谢大家。感谢毕联会为毕业生所做的一切。离情依依，珍重再见。唱校歌，全体高三生请起立。这是各位同学最后一次以在校生身份唱校歌的机会，让我们用歌声唱出对内中满满的爱。雄踞翠山，环抱碧水，内罩雪姿无心高，气质非凡。敬爱敬诚，敬学立心，崇尚民主科学伦常，开阔胸襟，高察知见，一文一武。是个堂堂正正的好青年，好青年。期许所有内中人在毕业后积极加入内中校友会，让内中精神持续于社会上发光发热。全体毕业生请坐下。欢迎各位准校友们踊跃参加校友会，请有意愿参与的高三毕业生加入粉专私讯小编报名，或是扫描 QR Code， 让对内中的爱永续下去。李晨，毕业典礼正式进入尾声，再次感谢师长们三年来的付出。今日的分离是为了迎向下一段美好的旅程，希望所有同学们都能满载而归。请大家留在座位上，恳请高三各班导师协助发给毕业同学毕业证书及办理离校手续。我们在 A1 有设置情境背板，欢迎大家会后至川堂拍大合照留念。最后祝大家毕业快乐。
好，谢谢今天高三的家长们热情的参与，也谢谢高三的导师的协助哈。那主任这边请高三的同学帮忙，等一下在离开之前，请大家随手把自己的椅子收好，放在旁边的空推车上。好，如同大家所见，我们碧联会的同学只有十几位，要布置这么大的场地着实不易哈，所以请大家等一下离开前帮忙一起整理场地，最后一次为内中付出，好不好？大家加油。有需要拍照的可以到一楼穿堂，有准备拍照背板。离开前请记得把个人物品带走，协助将个人的座椅放回场地周围的车子上，请照颜色分。